楚雄的身材比较高大，但是一直没有出声，给人一种高深莫测的感觉。此时见众人瞅着自己，楚雄深吸了一口气，全身灵气一放，呼，一股庞大的灵压便从楚雄的身周疯狂地涌出，瞬间充满了整个大厅。薛家五人的脸色一下变得惊骇至极。哦，高阶，梵体高阶，哎呀，高阶！薛家几人纷纷惊呼出声，刚才的沉稳劲儿全都没了。梵体中阶修为在场除了林安，薛家还有3个，但是高阶修为的薛家也只有薛东雷一个人而已。薛家众人谁都没有想到，能来到此处寻觅安身之所的2人之中，竟有1人有这么强的实力。道友是梵体高阶。薛东雷双眼一亮，态度一下子好了许多。不错，我的好友确实是梵体高阶修为。林安抢着说的。楚雄呢，则是一副高深莫测的样子，依然是没说话。不过楚雄的修为显然镇住了在场的人，并没有人介意楚雄的高冷。2位道友有如此修为，能够来到我们薛家，真使我们薛家蓬荜生辉呀！薛道友是同意我们2人当贵族的长老喽？林安眼神闪烁了一下。当然，凭借2位道友的修为，无论到哪一个家族都会被奉为上宾呢。老朽又怎么会拒绝呢？薛东雷的话使得薛家另外4个人面现了疑惑之色。不过薛东雷作为薛家的族长，说出这话，他们自然不敢提出疑虑。那就多谢薛道友。林安和楚雄一起拱了拱手。既然薛东雷已经答应了楚雄2人的要求，接下来的气氛就好了许多。毕竟以后楚雄和林安是薛家的长老，大家都在一个家族，感情上立刻是亲近了不少。哈哈，2位道友，既然楚道友是高阶修为，那林道友又是中阶修为，我打算给2位道友每年10块中阶灵石，你们看怎么样？薛东雷神色有些紧张地盯着2人。这个价格对于他们这种家族来说自然是不低，但是对于一些大家族或者是道观中的人来说，却是根本就不够看。可以，这些灵石已经不少了。林安毫不迟疑地点了点头。见林安如此痛快，薛老顿时大喜。他没想到这个价格便能留住2人，尤其他十分看重楚云。楚云可是高阶修为，比林坤的重要性多了数倍不止。就这样，2方算是彻底的谈妥了，气氛更是融洽了，天南海北的聊了起来，尤其是一些本地的事情。楚雄和林安从薛东雷的口中听到了不少，感觉到受益匪浅。又过了好一会儿，来了许多的薛家族人，来到楚雄和林安的面前见礼，一时之间大厅是好不热闹。当人群散去，楚雄和林安被薛东雷领到了一处别致的院落休息了下来。这边楚雄和林安在自己的宅子中休息，一条石廊之下，几个人是缓步而行，他们正是一直作陪的薛家几人。族长，他们2个藏头遮面的，根本不知底细，
你为什么要留下他们呢？这个风险实在太大了吧？一名长脸汉子轻轻地摇着扇子，有些疑惑地问道。是啊，族长，他们都是外星人，不但有仇家，还不肯以真面目示人，这样的人怎么能收在家族之中呢？又一名面庞红润的年轻人有些不满地说道。薛冬雷听了，苦笑着摇了摇头。哼，想必你们都知道2个月后的清泉谷吧？薛冬雷摸了摸胡须，缓缓地说道。清泉谷？难道是……年轻人先是一怔，然后松眼有道光芒便射了出来，周围的几人也是眼神闪烁，立即明白了族长的意思。还是族长高明，即便他们不肯以真面目示人，又有什么关系？只要他们能在清泉谷的时候出一把力便可了。可是难道不怕他们是敌对之人吗？当然不怕，因为对方还没有这个实力。要是他们真的能派一名凡体高阶修士来卧底，只要在明面上与我们争就是，我们也只能有认输的份儿。几人议论纷纷，脸上满都是笑意。众人走了之后，林安便来到了楚雄的屋中。咱们连面目都没让他们看，他们就把咱们留下了，你说会不会有什么问题？不单薛家的众人不放心，林安的心里也直打鼓。事出反常必有妖，他自己都觉得怪异。应该是有什么咱们不知道的事情，不过没关系，我相信他们没有知道咱们的身份。只要他们不知道咱们身份，别的事情都不怕。楚雄气定神闲的，他手中可有3件真器，只要不是真人亲来，在这常山薛家中，又有谁能把他怎么样？既然你这么说，我就放心了。林安琢磨了片刻，点了点头，心中稍松。于是林安回到了自己的屋中，只留下楚雄一雄。这时楚雄才把斗笠摘下来，长出了一口气。一直戴着斗笠还真是憋呀。同感，我现在出门戴口罩，我也觉得憋得慌。薛家想什么，楚雄并不在意，毕竟他有强大的实力。薛家之人再有什么想法也是枉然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所有的阴谋诡计都是白搭的。当务之急，他还是要防备被飞云宫的人找到。或许说，就算找到了，他也要有能够凭借实力离开的本事。想到这里，楚雄深吸了口气，双目炯炯有神地看向了自己的储物袋。走了一路，是终于可以看看在神火宫中有什么收获。当然了，楚雄第一件事就是把3件真器拿出来，摆在了自己的面前。3件真器分别是冰锥、石锤、黄色方盾。楚雄掌上灵气一吐，一把抓住了冰锥。别看他已经使用过许多次冰锥了，这件真气的神通，他知道的也只是皮毛而已。要想能够把这件真气驱使如意，还需要好好的琢磨琢磨。随着冰锥的放出，屋中充满了寒气，墙壁之上也现出了点点的寒霜。楚雄抬手一掐法诀，一层防护罩便出现在了室内。他可不想让薛家的人发现这里的奇景，引起什么不必要的误会。做好了基本的防护措施，楚雄才低头仔细地观看
手中的冰锥。